继5月16号俄乌双方代表在土耳其伊斯坦布尔举行3年来首次直接谈判后，美国总统川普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于5月19号进行了长达2小时的通话。川普随即宣布俄乌将立即启动新一轮谈判，并透露梵蒂冈非常乐意主持会谈，考虑到上一轮会谈并未取得关键成果，本轮即将举行的梵蒂冈会晤在川普关照下变得更加引人瞩目。我们下面就来看看新一轮会谈的不同之处。从上轮土耳其谈判的结果来看，尽管俄乌双方同意交换1000名战俘，并继续保持后续的接触，但核心分歧依然难以弥合。俄方要求乌军从顿涅茨克、卢甘斯克、赫尔松和扎布罗热地区撤军，而乌方坚持领土完整原则，拒绝任何形式的割让。这种立场对立的根源在于俄罗斯将此前通过所谓公投纳入版图的地区视为不可谈判的底线，而乌克兰则将领土完整视为国家生存的核心。值得注意的是，俄方在谈判中以彼得大帝对瑞典的21年战争为例，暗示俄军将做好长期作战准备，似乎是借用历史类比来对乌方进行心理施压，暗示谈判如若不成，俄军愿意再打20年，这无疑是一种战略逼迫，也反映出俄罗斯对欧洲安全框架的彻底不信任。不过，也正是因为俄乌谈判的走向越来越极端，川普的介入才显得尤为重要，并且他的此次介入显然是带有鲜明的个人风格与战略意图。川普在与普京通电话之后，强调会话的基调和气氛都非常好，并透露俄罗斯希望在俄乌战争结束之后与美国开展大规模贸易。这种表述既是对谈判成果的肯定，也暗含美国将会通过经济利益来诱导俄罗斯在俄乌谈判中让步的意图。更值得玩味的是，川普选择在与普京通话后立即与泽连斯基和欧洲多国领导人沟通。这种先问俄乌谈判的顺序不仅反映出川普对俄罗斯谈判地位的认知，也可能是他在试探欧洲对美国主导谈判的接受度。不过欧洲的反应就显得略为复杂，法德等国虽然支持谈判，但依旧强调俄乌之间应当无条件停火30天，并以此作为谈判成功的前提。这种立场与美国的交易式外交存在明显差异。至于梵蒂冈承接下一轮俄乌会谈的提议，则为谈判增添了文化维度的含义。新教皇奥利14世自上任以来多次呼吁停火，此次更直接提出提供谈判平台，可能是想让梵蒂冈重现历史辉煌，进一步提升梵蒂冈的国际影响力。历史上的梵蒂冈曾在2战期间试图调解波兰与纳粹德国的冲突，但因各方利益冲突未能成功。此次梵蒂冈又提议承接俄乌和谈，从某种程度上可能也是想一雪前耻了。不过真要说起来，梵蒂冈要做俄乌战争会谈场地的确是有一些独特优势。作为全球天主教中心，梵蒂冈既无军事力量，也无地缘政治诉求，更容易被俄乌双方接受。不过从整体上来看，新一轮俄乌会谈还是存在不少变数。尽管美国务卿卢比奥称梵蒂冈是双方都愿意前往的地方，暗示会谈很有可能成行，但卢比奥依然强调美国的介入才是成功的唯一机会。欧盟则在支持谈判的同时威胁对俄增加制裁，这种边谈判边给压力的策略其实也反映出欧美对俄方诚意的怀疑。事实上，就在川普宣布谈判重启的同时，俄军还发动了2022年以来最大规模的无人机空袭，乌军则在前线部署了约130万架无人机。这种边打边谈的策略表明，军事施压仍是双方争取谈判优势的重要手段。正因如此，美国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持也依然存在。我们下面就来看一看。首先是美国允许澳大利亚向乌克兰捐赠艾布拉姆斯坦克。澳大利亚方面表示，此次捐赠涉及49辆 M1A1， 不过美方统计坦克总数量应为50辆，应该是统计口径问题。但毫无疑问的是，这批坦克的援助时间点是美澳精心挑选过的。这批坦克原计划在2024年交付，却因美国方面的推迟，直至川普政府上台后才解除限制。这种政策的反复也折射出拜登与川普的政策差异。从技术层面看，此次援助的 M1A1 虽为老旧型号，部分还需要修复或拆解，作为备件形式进行援助，但其120毫米滑膛炮和平油装甲仍能提升乌军的地面突击能力，尤其是在顿巴斯地区的城镇战中。不过美国的批准并非无条件，那就是在整个援助过程中，澳方需要承担运输和维护费用，并且这批坦克的使用需要接受美方监督。
这种有限授权既避免了直接军事介入，又维持了对乌军援的道义高地。不仅如此，这次援助行动还在根本上巩固了美澳同盟。澳大利亚作为美国在亚太的关键盟友，近年来积极参与印太战略。此次澳军的捐赠行为可视为澳方与美国在核武问题上的配合。值得注意的是，澳大利亚此次的坦克捐赠数量还超过了美国此前对乌的31辆。这种超额援助既凸显其政治姿态，也可能为未来争取更多美国军事技术合作铺路，对即将举行的核乌谈判无疑也是利好。当然，俄罗斯这段时间也在不断为自己争取有利条件。就在5月18号，俄罗斯还扣押了爱沙尼亚的绿色钦佩号油轮，这无疑是对爱沙尼亚此前多次扣押俄罗斯影子油轮的直接报复。事件的导火索可追溯至5月14号，爱沙尼亚还联合北约拦截了俄油轮美洲虎号。当时俄军的苏35战机以火控雷达锁定北约战机，迫使拦截行动失败。此次扣押不仅是航运争端，更是俄罗斯对北约影子舰队制裁的反制。欧盟前不久还将189艘俄油轮列入黑名单，试图切断俄罗斯的能源出口通道。而俄罗斯通过扣押敌方油轮，既打击了爱沙尼亚的港口经济，也向欧盟传递了以牙还牙的强硬信号。毕竟希拉麦港每月还有30艘船舶通行，对爱沙尼亚也并非无足轻重。并且俄罗斯除了尽力减少损失之外，也在争取扩展自己的收入来源。例如在近日举办的马来西亚国际航空展上，俄罗斯首次公开展示了苏 57E 和苏 35S 多用途战斗机。这种做法旨在打开东南亚军火市场，并对冲西方的经济制裁。苏 57E 作为苏57的出口型，虽因铆钉裸露、弹仓无法闭合等粗糙工艺表现引发争议，但其10秒短距升空和落叶飘的机动能力依旧吸引了马来西亚等国的关注。至于苏 35S 则凭借成熟的 AL41F1S 发动机和超视距作战能力，成为马来西亚替换老旧苏30战机的潜在选项。总的看来，俄罗斯的军售策略还是具有双重目标，一是通过技术展示抵消西方对其军事衰退的舆论攻势，二是利用东南亚国家对美制武器的依赖度差异。然而苏 57E 的动力系统仍使用苏35同款发动机，缺乏超音速巡航能力，性价比优势并不明显。此外，韩国的 KF-21 等竞品的存在也进一步压缩了俄制战机的市场空间。事实上，韩国的首架 KF-21 量产型战机的确已经进入了总装阶段，标志着其成为美俄等国之外第4个实现隐身能力战机量产的国家。这款被定位为 4.75 代的战斗机不仅能够强化韩国的本土防御，更瞄准了国际市场。事实上，沙特与阿联酋等国已经初步表达了兴趣，波兰甚至考虑将其纳入 F-16 替换方案。至于 KF-21 战机今后是否能作为韩国军工的代表，在今后得到大卖，俄乌的下一轮谈判又能取得哪些成果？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发表看法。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